小辣椒，哇，千里表我俩在一起，有到底无？有啊，我刚刚做温暖的无阿妈，有温暖无？哈，阿妈有温暖无？有无？啊，在座，今天可能是上少年的吼，哎，今天几岁？啊，你几岁？27岁，你觉得表演棒吗？棒吼、哦，你想不想唱一首歌？想啊，你要唱什么歌来？周杰伦的《彩虹》，彩虹，来，我们请他哼几句一下，来，请。那你要记得叫我怎么和他找？我的朋友，大声一点，我的宝贝，大声一点来。没有你就该让孩子好，没有理由。我仍然自己走，要离开我治疗很简单，你说依赖是我分不出爱，就算放开但能不能别勉强我的爱，倘若我最后才明白。黄金伟唱得好不好听？哇，这是条彩虹，来，好介绍一下。我可能要跟大家讲一下哈，这位军伟弟弟的那个一段的那个病史。他来我们这边的时候是全部完全都意识不清的，对，有些类似植物人的现象。可是，在我们这边，在我们团队的照顾之下，我们就把他这样子了哈，现在已经照顾成这样。他现在只有走路不行而已，几乎整个，你看他现在都能唱歌，好，所以这是不是我们团队的骄傲？对，加油！我们有我们这边的永信护理之家的所有护理人员的他的团队精神，所以让我们这位小朋友算大朋友能够那么样能够坚强，能够走到现在，所以我们应该感恩我们的护理长，对不对？来，同一个 party， 哇，上一半，看好我，为你大家拢上爱去庙内底，对不？相信呢，每一个老人家都喜欢去看那庙里面去看舞龙舞狮啊，看现场表演带波门家。尤其是呢，我们头最第一个，我们讲说抢头香呢，就要去庙内底插香了，像插着有红包钱，大家拢要去抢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也回顾一下过年的气氛，就是来表演这种庙会。不过呢，我们不是用歌唱来代表，而是用舞狮的说法手语来带给大家这首好听的舞蹈歌曲，叫做庙会，好不好？来，掌声鼓励一下。三，来，我来婆香拍子。用着猪儿小甜甜，还有阿丹表演的庙会，来庙戏出巡，对不？人西人富就要到，这就是过年的气氛。好，来到这庙戏内底，看伊跳舞表演。所以讲，今日我就用最诚挚的心婆声。刚想这三位公主来表演这首庙会。来，华夏八姐。当我起步，当我的头。大脑在云霄，看着金龙缠不完，是不是嚣张的嘴？等着我弹小手，风沙满身香，起初阶段烧成泡，有自由平安。当我心里在梦中想，大脑。
谢谢啊。